现在是晚上7点半，在小车里边看了一个电影，待了一下午。车里边很暖和，外面有点凉。看着外面，能看到吗？这个雨还是很小，还在下。这边没有饭店，我打算自己煮点泡面吧。然后车里边有卤蛋，有肠，前一天去买的。这边是群山环绕啊，看，环境还可以啊，很美吧？看这云还在动，舒坦啊。这边没有人打扰，安安静静的自己一个人。晚上刚才下了一部电影，晚上没啥事，接着看电影。今天一天就是休息。现在换了锂电池，电是用不完的用啊。车里有电，有水，外面下多大的雨也不怕，还有吃的。前几天刚买的一大包吃的，有零食，还有主食，太美了哈！大恐龙，煮面，煮泡面，这就是我的晚饭。泡面、卤蛋、肠，吃完了看电影，吃这个薯片，美美的哈。煮泡面，准备烧水，盖子盖上。煮面的时候啊，门得开个缝，看到没？不然的话，这个会产生这个毒气吧？这个气罐，开缝就好了。这次的水好像有点多了，差不多了。我去，刚才切了点肠和这个西红柿啊，圣女果。下面这个是卤蛋，汤多点也行，喝点热，正好外面挺冷的。吃完饭了，天已经彻底黑了。这边有路灯，在前面这里出来就是国道，这属于国道旁边的一个景点吧。能听见动物的叫声吗？不知道是什么动物啊。还不错吧？这边现在只有我自己，得哈。天上有声音，能听见吗？应该是有飞机，但是看不见，可能云层太厚了吧。现在回到车里，吃完饭感觉身体暖和多了，之前有点凉。现在是晚上的马上1点，我车里的温度是24度。我把这个羽绒被拿出来，不然太冷了。这边整整下了1天的雨，而且是在山里边，比较冷。这是我的衣服，叠得很整齐，是吧？盖羽绒被，暖和。起床刚刚洗漱好，今天天气晴朗啊，下过雨的，感觉整个这个空气清新了，在山里边特别舒服。看，有意境。我现在准备找一个平坦的地方称一下体重，好久没称了。